我愿化作望穿天涯那一方青石，记得前生盟誓，与眼睛如此横对面不消失。月明月缺谁叹息，没事吧？没事。月，爸爸妈妈快来！他走。月，爸爸妈妈，月，我想你们了。月，我可想死你了。我好了吗？你好不好？桃儿，笑一下。我亏欠玉儿的太多了，亏欠你的也太多了。你辛苦了，玉儿，来。从今往后，我不会让你一个人照顾孩子。朕不仅要做一个明君，还要做一个好的父亲，好的夫君。哦，吃蛋糕喽，玉儿，亲亲母后吧，真乖，亲我一下。爸爸，吃蛋糕啦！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要提上日程吗？什么？是不是该有一个古灵精怪的小公主叫我父皇了？啊，这七年之痒还没到你就想要小情人了？那你有没有想好该如何对待这个小情人？喂奶、哄睡、换尿布，朕都帮你分担。什么叫帮我分担啊？这难道是女人天生的责任吗？好好好，喂奶，喂奶你负责，哄睡换尿布，朕全都包了。这还差不多。记得前生盟誓。